后期我们赶上激情燃烧的岁月，您不也看过那电视剧吗？多少人的努力才有今天这样的一个成就，可以啊，来之不易啊。是啊，然后我们拥有这些东西的时候，我们能感念之前的那些人给我们带来的这些东西，这个事业不用感谢，就是说我们欣赏那些人的美德就完了，感谢什么呀，就是对不对，还是拿票供应，对吧，我爸倒是拿着一张票倒是。腕表流行里天书接地气，大家新年好啊。然后呢，上次没说完的我们今天继续聊啊。今天我们好好请高超给我们讲讲古表那些事儿，有喜有悲啊，有挫折经历啊，很有意思。高超老师无形中把他的这个政治追求啊全表现出来了。我知道高超老师很大方的啊，他可能会带一些纪念品呢，互动比较积极的朋友呢会得到一些高超老师的好意啊。咱们先把这个你打算送出的这个东西秀一下好吗？我今儿没带，还是送块表吧，表表心意。嗯、对、啊，送一块劳力士行吗？我想想行吗？对，我给你出一主意啊，您说，咱送一个国表。可以啊，就是看大家评论怎么样，多的话、啊、再送一块相对少见点的表吧。然后咱们把问题是不是也提出来？随便提几个问题、啊。对，随便提。国产表最早的时候是什么时间生产的呢？就是真正第一块中国机芯、中国商标的。国产表是哪款？这是一个问题啊。国表什么时候开始走下坡路的 ？OK， 那我们开始吧。其实您看我带这一盘表子，我为这个收藏抛砖引玉，但是呢，实际您能看出一个脉络来。您比如我们这个表呢是苏联人给咱们做的，这叫友谊。50年代的时候咱们造不了表，没办法，只能是苏联老大哥帮咱们一把，写个友谊。我们必须自力更生啊，这是主席下达的最高指示。为什么要自力更生啊？我们得站起来啊，我们不能都被西方压制着呀、啊。这只是一型表，这个呢是二型表。二型的时候苏联人撤，就二型以后就开始撤了。嗯，款式上现在不重要，我们注重的是内心。我们始终在改变一件事情，就是提高走势精度。比如拿北表作为一个例子啊，我们从一型开始，二型、三型、四型、五型，到五型呢已经开始有一个显著的变化，技术上的提升，就关于走势精度的提升。刚开始造二型的时候，我们的摆频在18000。18000次，我们使了好多好多年。到五行的时候，差不多是60年代末期的时候，我们已经开始要造21600频次的。高频和低频跟这个精度有关的啊。对，振频越高的表呢，精度越高。确实是，这些技术的革新呢，主要还是关注于手表机芯内部的一个革新。嗯，等我们到了统一机芯，大概在1971年左右开始试制，试制成功之后呢，我开始批量生产统一机芯，频率呢已经固定在21600次每小时了。往后呢，我们。从90年代吧，一直生产到80年代末期，然后我们就开始考虑出口了。考虑出口的问题呢，我们就开始注重美了，这个点就变化了，我们就从机芯里拔出来了，开始设计上外观上了。外观上就是您说的立体字标开始普遍在这种时间内出现。这里就说一句啊，就为什么要把这北京商标后来转换成双菱商标作为一个主打产品。其实双菱商标呢在70年代末期就有，转换的目的呢是为了出口，包括天津海鸥使的五一后来改成东风，改成海鸥都是为了出口。我是听过海鸥手表厂一老师傅跟我说的，是因为之前五一表的这个关于走势精度不太好，市场反应不好，他改了一个东风。但机芯还是那个机芯，不是升级到 ST5 了。嗯 ，ST5 也是21600的，走得很好。天津手表厂在生产统一机芯的期间，还是继续生产 ST5， 不生产统一机芯。对，得出的结论就是说 ST5、可能天津手表厂自认为比当时流行的统一机芯质量要好。我觉得不是自认为，这个呢是经过轻工业部考察组考察过的。那为什么不让统一机芯全生产 ST5 呢？每个手表的机芯的加工呢，它是需要好多个模具去配合的。ST5 的生产呢，实际可能比统一机芯要复杂。我接着说完啊，就是您看到这个关于国表收藏，通过这一点，从最原始的我们没法造表，人家帮咱们造，完了慢慢呢不断的改变是机芯。到了80-90年代呢，我们设计比较好看的外观，关注的是点在发生转移。那你说这个比较好看的外观，这里面你能给我找出一块来吗？就像这种双菱表，这个字钉您就能看出来，这些都是镶嵌的，对，它非常的立正，这不是不好看啊。这二型表呢，它这是冲压出来的。
技术上还有什么分享呢？除了这个机芯本身的一些变化，关于材料应用，我还拿这个二型表，二型表可说太多了。因为呢，这二型表关注它这里头这个机芯的宝石眼还都是进口的，就是我们元件上的一些变化还是有的。生产这个机芯里头好多轮系需要支撑，都是靠宝石轴眼支撑。我们那个时候没法制造宝石轴眼，就是在二型表之前，我们是不能制造宝石轴眼，都全是买的老外的。五型开始啊，就开始能自己生产了。五型是什么年代？应该是1965年左右，自己生产的宝石眼呢，就相对来点颜色就变浅了。其实有些能看出来的，包括避震器，我手上拿着这二型表的避震装置是英佳百路的，然后英佳百路是买的，不是咱们自己生产。在那之后呢，都能自己生产了，都能自己生产啊。OK， 一个那个手表的生产，实际要很多原件厂的一个配合。明白啊，它有游丝啊，有宝石啊，这些原件需要供给的啊。在这个手表上，其他的什么地方还有这种类似的这个故事呢？表盘的制作也是发生一些变化的，比如说这个指针，曾经有一代90年代的时候，从香港那边订他们做那指针，咱们那指针稍微粗一点，后来他们那个指针做的又薄又细，这就属于比较粗的。后期的呢，我们拿一个现在做的吧，举个例子吧。完了之后，它相对来讲就比较薄一点。指针对，尤其从90年代开始啊，一开始还要依赖香港，当时好多呢外观是从香港那边定制的，包括表壳的壳型，它做的会更加细致一些。现在这盘子表里哪个是做的表壳比较粗糙的，哪个是比较细致的，可以举例子吗？比如说我拿这块这个红旗表，就是相对来讲比较简单，但实际也不简单，因为它上面有一个散射型的这种拉丝纹，像太阳似的散射。比如说现在我拿一块这个海鸥表，然后呢它各个棱角啊，包括一些底盖的一些变化，您看这个底盖的一些变化更加的细腻一点。你说这不好的这个也挺精致的呀，您看着也挺精致的，但是相对来讲笨点。比如说您看这儿，您看，您注意看这个细节，看这个能看着冲压纹吗？对，能看这个就相对看着没有光滑一些，抛光掉，这是有区别的。 OK， 咱们从另外一个维度再看一看手表的防水性发展脉络是什么样的。其实上咱们从二型表都开始已经注重这个问题了，很早。这个特别有意思啊，您仔细看啊，放大了看，您看这上有什么字儿？这上面写着防震防水，这个已经考虑到这个问题。但是这个防水是您日常生活防水，就是说见点水，不能带着那个洗澡、游泳什么之类的。那我们这个著名的友谊牌手表，那是不防水的，不防水的。苏联表是不防水的。这个表壳呢，您要仔细看呢，它是那个半钢的。现在很多人可能刚琢磨过闷儿来啊，铜壳是打样式的，就是它只是打样，因为铜比较好加工，不锈钢不太好加工，所以我们使铜壳呢，就生产速度就比较快，量会比较大。你想说的是这块表是它就是铜的，铜的实际上就叫半钢，它上面镀铬，这上面镀铬，您看随着时间久，您能看见黄色。半钢曾经生产过一段时间，它能降低价格，比全钢手表价格要低。尤其上海的一些型号，它里头它会在这个底盖上给您写上半钢俩字儿。另外一个呢，它加工速度会快一点。这跟国际上有什么关系吗？是不是在同一个时期，国际上也有这种大量的这种半钢手表呢？在同时期的话，老外做的半钢手表不是很多。有一阵子呢，大概其实是70年代，它有一些镀金的问题，它有的时候也会铜底去镀或包金，这是两个问题，相当于是伪装嘛。伪装成不锈钢这种做法呢，其实挺少的。现在我明白了，感情这个半钢呢，就是黄铜或者是青铜表壳镀铬，对吧？这个手表的表盘，它有没有什么故事可讲？太有故事可讲了，还是拿二型啊，我特别喜欢这块表。然后这个表还带着批次号，您看这上面的商标是有变化的。当时的因为技术条件有限，都是老师傅手抠出来的。80年代开始慢慢就有一些精雕机的东西在替代这些。这个天安门是手抠出来的？手抠出来的。表厂有一个班组，那老爷子可能有的都不在世了。完了，他刻出一个大的样子，完了去把小的样子按比例尺寸。对，所以那您看好多种啊，比如说像这样的。这样的有立体的，还有这种像这种像这样的，都是有区别的。这几个都是手工的吗？都是手工的，所以呢，商标上您可能略有些不同。手工刻出来，它有一个放大样，比如一到一钢模，它再加工过去，误差也会相对来讲低。那个小样是怎么做出来的？小样是通过大样，然后有那种仿形机做出小样。放大样至今在瑞士制表业也是非常普遍的一件事儿。就说这机镂啊，我的母盘。手工机镂做出来的母盘做好以后，用它做成了模板，然后就快速冲压。深挖的话啊，其实还是手工做出了一个大样，然后缩成小样，还是机器完成的。但是确实机器完成，但是不一样在哪儿呢？您可以看到它商标啊变化的起伏的。咱们现在啊，这商标都是千篇一律，
而且这线条非常的直，这就是手工制表和这个机器制表的一个区别。这个表盘你是怎么看的？它的这个发展脉络？首先我们选用的表大部分都是大三只，简单干净。我听过一个说法，白盘作废的，我们开始做彩盘。本来大批量生产就要生产白色表盘，因为方便读时嘛。然后后期呢，一些各个问题，印刷或者什么哪儿出点伤了。好，这些银盘就是你说的白盘，它出了问题了，会变成这个彩盘。对，也是批量生产的工艺嘛，变成彩盘。也是批量就喷漆嘛。表盘实际在表厂检验当中，它分一等品、二等品的，然后二等品都达不上的，我们开始给它喷成色儿，这就是五彩缤纷的颜色了。后期可能是专门想生产彩盘，在这个物质匮乏的情况下的一种智慧吧。啊，是有的表盘它是一体成型的，就是一次冲出来。如果您从侧面上看。你能看出冲出那个凹痕，自行商店是直上直下，对啊，这个呢冲出来它有一定 R 角，所以呢这些包括刻度都是冲出来，差不多六吨左右的冲床就能把表盘冲出来。国产表从这个一型到这个最后发展到巅峰，哪个年代是咱们这个国产表的巅峰？真正达到巅峰实际是统一机芯，也就是1971年以后，我们开始达到巅峰了。恰恰在这个时间段，就来了一件特别不好的事儿，就是我们最高时候产量可能一个月都能产到恨不得大几十万，甚至于上百万，因为全国各个表厂都在生产统一机芯，非常的多。改革开放的时候赶上石油风暴了，就麻烦了。国外的那个舶来品一来了以后，我们这个纯色观念被打破了以后，又薄又轻，走时提升了，因为它是石英表嘛，它振频高，这一下就冲击到这手表厂了。你不用为国产表鸣不平，石英表对机器表冲击呢？是全球范围内的。一说到石油风暴，很多人忽视一件事，漂亮国呢其实他打了一场汇率战，导致瑞士表啊在美国的这个售价呢一下就翻了好几倍。机械表在国内受到冲击跟瑞士表在全球受到冲击是一样的，确实是一个全球性的行为。从你的话里我也听出来了啊，到了70年代统一机芯开始批量生产以后，达到了我们国产表巅峰，这也是跟我听过的说法是非常的吻合的。难怪那时候我爸爸突然能拿到票买手表了呢。那是不是这么说啊？如果我想搞一块国产表，就是代代的话，是不是可以推断70年代造的这个国产表，质量上还是最好的呢？那您说的太对了。我得到的这些相应资料呢，给我的感触就是，我们在最困难的时候，我们赶上自然大灾害的时候，老大哥走人了，什么也不管，图纸全部打包带走。老大哥还是老大哥呀。D304这款表的时候呢，它等于说制作到半截儿。其实刚开始三分之一，多少的人为这个事儿付出了多少努力，只有经历过那个年代人才能感触到，克服了重重的困难。举个简单点例子啊，比如说一些机床，现在很多机床不值钱了，实际当时机床可比表值钱多了，一块表无外乎就卖个180-180块钱，那一个机床动不动都是十几万瑞士法郎，当时瑞士人不卖给咱们还得绕到捷克再绕到中国，这一系列绕回来之后吧，还有一个问题，你会使吗？没人教你怎么使，弄他们的说明书，然后说明书还得翻译，等于没有人帮助你情况下，刚靠点资料的情况下去琢磨通它怎么用，这已经付出了相当大的代价了。翻译相对应的机床使用说明书的中文版，这个资料就是目前我们的有的老爷子还保存着呢，非常难的情况下，但是人的潜力被激发出来了，因为我们热爱我们的国家，我们把我们的青春全都奉献给我们的国家，所以呢这个时间呢，我们这些老爷子就是这种砥砺前行，克服重重困难才把表给做出来。我觉得这种东西通过我们拿到这个实物，了解到这方面的历史，我们就感到这块表啊不仅仅是块表，而且呢它给了你一种精神，一种我们不怕困难也要自力更生勇往直前那种精神。大概就这样。你想问什么的？我讲的党支部吗？我不是党员。那个年代真正参与设计的人最次最次还是天大毕业的，完了基本都是北大清华的。这些老爷子们的设计呢，我跟您说精度非常高。这个统一机芯是咱们自主设计的，不是抄袭的，大部分能走到十秒内。就是说我们那个统一机芯的开发是动员了我们国家能够动用的最精英的力量，除了他提到那几个名牌大学，还应该有制造导弹引信的专业的大学的学员，比如哈工大。哈工大有。另外你说的天大呢，它是精密技师专业。什么精密技师专业需要大学来培养啊？你自己脑补一下吧。又能达到批量生产，也就是说品质划一，你也不否认，如果我们搞一块国表带的话，这个70年代的产品如果品相好的话，是不是可以搞一块或收藏或佩戴？统一机芯确确实是这样，而且呢所有材料都是经过严苛的检验的，它必须要达到相应的标准，工序和步骤我觉得比现在要严。您只要是对路的，真是那个年代生产机芯，轻松走到10秒以内。
从此可以推论，在那之后可能是出现了一些下滑，对吧？是的，我看过厂制是1984年就开始就走下坡路了。我们当时也在想办法做这个石英机芯，但石英机芯我们做出来的又厚又笨，耗电量还大，而且呢溢出毛病，我们呢也没法推广。就算做出来了，我们不如买日本机芯便宜。自由市场呢会选择那些具有比较优势的产品来获得最大的效益吧。因为石英冲击造成我们国产表的质量下滑，这是一个很可悲的事。但是后来是不是又出现反转了？因为我在时尚时间杂志的时候，当时我做了一个专题啊，叫中国出了一个陀飞轮。真是时光荏苒啊，我最早了解到您的时候也是通过这时尚时间，大概其实04年。04年的时候呢，也是相当北表改制成功，就是中国出现了这个陀飞轮，它是一个新的点，去让机械手表又提升了一部分，让好多国产手表又火了一把。按照中国钟表人一个很朴实的说法，叫我们要造好表。确实是因为它工艺上还是有些不太一样的。国表啊，这内容太浓缩了，但是我觉得我们今天聊的时间有点长了，不如这样，咱们单独再找一期聊聊好不好？好好好，可以可以。对， OK， 谢谢大家，也谢谢高超师傅啊。客气您。祝大家新年快乐，祝您心想事成，阖家欢乐啊。谢谢。